好家伙，这到底是哪只熊猫啊？连放个屁都这么讲究，还要高抬腿才放出来。话说这屁威力挺大啊，烟尘滚滚的，800里开外都知道你放屁了吧？其实这只不拘一格的熊猫就是我们所熟知的显眼包家宝。出生于2018年8月17日的它，长得憨态可掬，被人们亲切地称土豆。家宝还是中心的知名抠脚大汉，以其独特的姿态吸引了无数人的目光。它的行为与其他大熊猫形成了鲜明的对比。当我们看到其他大熊猫，它们或正襟危坐，或靠物休憩，而家宝却偏偏独树一帜，偏爱一种极为随性的方式，坐在地上，一手抠着脚底板，一手拿着笋大快朵颐。家宝似乎乐在其中，不以为耻，反以为乐。家宝还有个绝活，那就是前手挠嘎吱窝。无论何时何地，他总是不忘挠挠胳膊，抠抠脚，掏掏胳肢窝，甚至还能边掏胳肢窝边和游客热情打招呼。这种随性的态度让人觉得他真的是超级可爱。家宝的搞笑天赋让人忍俊不禁，真是比西直门三太子萌兰还会整活。家宝的打呼噜声也是一绝，被网友戏称为开着摩托上班的熊猫。而关于它打呼噜的趣事还不止于此。之前有段时间，乍矿两姐妹金嘟嘟滑萌萌的院子里总是传出呼噜声，大家都以为是两姐妹白天挖矿太累所致。然而真相揭晓时，才发现这呼噜声竟是出自隔壁邻居家宝房间门口，而这个锅却让金嘟嘟滑萌萌背了2年之久。家宝还有一大特点，吃窝窝头。这家伙吃窝窝头的样子实在是太逗了，一大坨窝窝头直接塞进嘴里，连嚼都懒得嚼，就直接吞下去。吃完后还优雅地用手擦擦嘴巴，然后倒头就睡。这样吃窝窝头的熊猫还真是的熊中头一个，真是让人哭笑不得。心情好的时候，家宝还会给大家表演带棍连续后空翻。只见他轻盈的跃起，在空中翻滚一圈后稳稳落地，一副轻松自如的样子。表演结束后，他还会淡定地回家，仿佛在说看哥多厉害。家宝小时候也曾遭遇过一场惊险的意外，当时他和小伙伴玩耍时，不小心把大胖腿卡在树杈里，无法动弹，急得旁边的小熊琳琅使劲拽他，但无济于事。幸运的是，奶爸奶妈及时赶到，拿着大砍刀前来解救，而家宝却毫不在意，一边被砍树的声音吓到，一边盯着奶妈手里的笋笋，让人哭笑不得。不得不说，真的是个合格的吃货。最后，奶爸把树砍断，家宝才得以脱险。然而，这只是家宝生活中的一部分。当他无所事事的时候，他就会以这种慵懒的姿态靠着斜坡，享受着悠闲的生活。虽然他的样子看起来有些不拘小节，但这种随性的态度却让人觉得他更加可爱。下雨天，家宝还会机智地把竹笋打包回家吃，确保自己不被淋湿，还能继续享用美食。他的贪吃程度简直让人惊叹。这个搞笑男熊真是让人又爱又恨，他那憨态可掬的样子和搞怪的个性，实在是让人忍不住想多看几眼。如此独特的家宝，真是一个宝藏熊啊！这样的他，你爱上了没呢？小宝，今天天气好哦，站上来瞅下你。哎呦，咋那么乖呢？脸都侧过来了，下来我给你拿好吃的，快嘛，下来嘛，乖乖下来。哦，快下来，我给你拿好吃的。有口水哦，是吧？好，坐到这边来可不可以嘛？坐这儿来，我好给你。坐过来嘛，你坐这儿来。再低点儿，再低点儿，在这边低点儿，快，乖乖。哦，再过来低点儿。哎呦，这个娃娃才懂事。好教好教，这个娃娃好懂事。哎呦，坐好，坐正。哎，对头，好。拿一个。好，哦，好了。哎呀，这个家宝，如此可教，乖，乖咪咪的嘎，安逸娃子儿。